杨柳风台虽然伫仁爱乡无带来真济雨水量，不过风势线相当的惊人，对开始大出的高山农作物造成重大伤害。佛手瓜全部拢落伫土骹，香水百合花倒去受损。仁爱乡三大高山蔬菜、高丽菜、节瓜，也有面豆拢受灾严重。仁爱乡农会估计，整体产量可能会减少2成到3成。应该全军覆没吧，连花苞、连小籽都没了。风台离开，这片栽种佛手瓜的田园，只看到满园落果，日头出来，连叶仔就开始打起。太阳一出来都干掉了。哎呀，因为被风扫过了。佛手瓜一向惊风，这片田园拄好正面受到风吹，风台过后，已经开始采收佛手瓜落到规土骹。今年收成注定报销，和农民是要靠无目屎。起风的时候，我看地上就已经全部都是花了。它受不了风再吹啦。昨天这边的风非常大。昨天蛮大的。这些藤应该机会要复原的机会不大，重新长的才有办法。前半年价格都没有很好，可是后半年就算价格好，现在台风来也都被扫掉了，也没有办法，就今年可能就这样了吧。有些是直接藕断在里面，我还没来割，因为我们先做别的事。惊人的风势，清境地区香水百合花温室，香布被吹掉，更加惨的是温室内底所种的香水百合花倒几片。天气转好以后，农民只会当赶紧进行抢救。对啦，叶子都烂掉了，哎呀，而且根都摇到了，它再长也不会好不到哪里去。那像这个花苞都断掉了，有些是从中间整根就断掉了。要采收的花跟高度到一定高度的花卉，台风太大，然后把它吹得倒卧在那个花碗上面，摩擦之后都受伤。像这样太阳出来到下午的时候，那伤口就全部就看得出来了，都变成次级品。那次级品的话，价钱大概就跟优良品大概会差1倍多这样子。仁爱乡是全台上大夏季佛手瓜甲香水百合花供应产区，全台2支香水百合花，都1支来自仁爱乡。另外，仁爱乡上重要3大蔬菜高丽菜、节瓜甲面豆，这摆杨柳风台嘛受创严重。香水百合每2把，夏季都有1把来自于仁爱乡，那这一次可能会有受到部分的影响，可能会再减少一点。好，那蔬菜方面，高丽菜啦，或是敏豆啦、节瓜啊，受损率可能会达到3成左右到4成，在夏季的供应量会持续的在减少，所以说今天要出来蔬菜的运销也大量减少哈。仁爱乡农会估计，乡内高山农作物整体损失大约2成到3成。原本一天560吨的运销量，近期来一定会受到影响。对目前全台蔬菜供应量，甲直直起的菜价绝对是歹消息。记者王昭成采访报道。